重生回到末世来临前1小时，我却没有丝毫囤货计划，而是直奔手机店买了最大容量的新款手机，接着疯狂下载 App， 直到上辈子熟悉的机械声响起。末世来临，倒计时结束前，每个人的手碰到的最后东西，它将成为异能物品。房内空空如也，我的某团能随时变出美食。极寒气温，我的某宝会变出最保暖装备。至于丧尸咬我，不存在的，我有杀毒软件啊。后脑勺似乎还残余着被丧尸活生生撕咬的疼痛感，我足足愣在原地好一会儿，才意识到我重生了。我心跳如擂鼓，查看手机的手都在颤抖。18点整，距离上一世那道突然出现的机械声播报前还有1个小时，来不及再细想，我带上钥匙，直奔最近的商场。我打开手机付款码，语速极快，最大容量手机，最新款，最好的手机，不用看价格，速度，谢谢。店员乐得合不拢嘴，热情地将新手机递给我。就在我要付款之际，一只手抢走了我的旧手机，伴随着怒气声：“黄蜜，你有病啊！你1个月工资才多少，买那么贵手机？”这声音是我男友张谭以及他的女同事姚彤，也是前世故意将我推入丧尸群的2个人渣。我将手指心都抠出红印了，才忍住当场掐死他的冲动。眼下绝对不是争执的时机。我憋住一腔怒火，尽量冷静下来，道：“张谭，我的钱怎么花与你无关，这是我的手机，立刻还我。”张谭将手机一把揣兜里，斩钉截铁：“不行，你这个人太乱花钱了，以后怎么帮我一起买车买房？难道指望我养你？我得替你保管钱。”我毫不迟疑：“我们分手，马上还我。”张谭不由一愣，随即恼怒不已：“你就为了买个手机要跟我分手？黄蜜，你怎么那么虚荣？你看看彤彤，节约朴素，你学着点。”姚彤眨巴着眼睛，撒娇似的道：“阿谭，你也别说蜜姐了，她跟你不是一个公司的，也不知道你上班那么辛苦，当然不会像我一样体贴你了啦。”说完，她若有似无的露出了一个挑衅的笑容。前世，我跟张谭在倒计时结束的时候刚好在家。觉醒的异能物品分别是削铁如泥的刀以及能喷火的打火机。靠着这2个攻击系异能物品，我们不但爆了好几个丧尸的头，还寻回了一些物资。直到姚彤上门，他的异能物品是指甲刀，主动提出依附于张谭，说不介意2女共侍一夫。张谭自然喜出望外，反正已经是末世，没有婚姻法束缚。我断然拒绝，并提出分手，只当同盟就行。2人旁若无人的在我面前亲热，我通通无视，每次寻回来的物资按照贡献比率公平分配。可他们2个还是在物资紧缺时将我推入丧尸群，让我活活被咬死。我瞄了一眼时间，已经显示18点25分了，只剩下35分钟，末世就要来临。我还得抓紧时间回家以及下载 App。我伸手准备去抢，张谭却紧紧捂住了口袋，还作势要打我。就算要分手，我请你吃了好几次外卖，还送过花，你得折合钱还我吧。旧手机就压我这儿，我真是痛恨自己之前眼瞎。我正要叫保安，门口刚好有警察路过，我眼睛一亮，忙大喊：“救命！我要报警！”那警察听到呼救，当即朝我这边快速走来。我手一指张谭：“警察叔叔，这个人抢了我的手机。”张谭看到警察，马上怂了，他忙不迭将手机还给我，陪着笑容：“不是，这个人是我女朋友，我们闹着玩呢。”警察怀疑地看了他一眼，问我：“这个人说的是真的吗？”若是平时，我必定要让警察将张谭抓走，但眼下我没空再回警局做笔录，既然旧手机已经拿回来，我开口道：“我先不追究了，麻烦您了。”警察离开后，我快速付款，捧着新手机快步出来的时候，我的心还在扑通扑通的跳。外面车水马龙，行人依旧一无所知，天空也无任何异常。可是我知道，极端天气、嗜血丧尸、物资紧缺都即将来临。我朝我的电瓶车跑去，后边传来张谭跟姚彤的嘲讽声：“阿谭，蜜姐真是太过分了，都不像我，只会心疼你。哼，她今天居然还敢报警，以后要是不跪下来求我，我是不会同意和好的。”回到家中，确定房门锁好后，我立刻开启狂下 App 模式。某信、某团、某宝、某多、某鱼，常用的热门软件一个不落，还有各种类型的游戏，我也通通点了安装。甚至我看容量足够，还下了几部电视剧。等我全部安装完毕后，时间也来到了18点59分。末世来临，倒计时结束前，每个人的手碰到的最后东西，它将成为异能物品。机械声响彻在每个人耳中。59、58，我牢牢握住手机，手心都渗出薄汗。窗户开着，我依稀能听到楼下有人叫嚷：“这是哪个综艺节目联合电台开的玩笑啊？估计是附近的超市想出来的清货招数呗。”
没空搭理，我还赶着上班呢。但如果是真的呢？别玩手机了，赶紧去找有攻击性的物品吧。随着倒计时结束，一股澎湃的能量瞬间涌入我的四肢，手机还静静待在我手上。我心念一动，手机页面漂浮在空中，上面每个 App 都泛着银白色的光芒，似有能量，像极了电影里面那种未来高科技感。我的手机真的觉醒为异能物品了。我试探着点了一下某团，随便选了某机，点了全家桶。下一秒，香喷喷的炸鸡就凭空掉落在了我面前的茶几上。与此同时，这个 App 旁边出现一行小字：当日已使用次数1%。我兴奋地在房间里做起了后空翻。没经历过末世的人根本不懂，能吃饱是多么幸福重要的事情。别说炸鸡这种东西了，哪怕是树皮，在末世后期都极难找到。这时，张谭发来了视频邀请。我按了接听。一接通，他就迫不及待地指挥我，快，摄像头对准房间，转一圈。我不知道他打的什么主意，照办后皱眉问道：什么事情？那边传来得意的笑声。黄蜜，你房间内除了炸鸡，什么吃的都没有啊？你可知道，既然我们都能拥有异能，外边的动植物一定都会变异，现在出去囤货都来不及了。我挑眉，听起来你似乎囤了很多吃的。张谭将摄像头对准房内转了一圈，这也多亏了你，上次你不是说搬我这儿来吗？把买的零食地址都改我这儿了，我这最少能撑半个月。所以你打这个电话是要分我吃的？急切的女声传了过来，你休想。姚彤冲到镜头里，紧紧地挽着张谭的胳膊，谁让你跟阿谭那么好的男人分手？现在就别指望阿谭保护你，也别指望来分吃的。他洋洋得意，我们的异能物品可是菜刀以及打火机。你的是什么？我随意看了下周围，瞎扯道，机械声响起来的时候，我正在睡觉，所以碰到的东西是午睡毯。姚彤在那捂嘴笑，毯子？你的异能物品居然是毯子？他还想张嘴嘲讽什么，可这时视频自动挂断。我被拉到了一个群里，这跟普通的群不一样，因为人数一直在猛增，已经破万了。而群名就叫 A 市官方通知群。莫非有人的异能物品是通信相关？稍后的群主发言证实了我的猜测。大家好，我是 ZF 宣传部的，我叫小周，我的异能物品是有关通信功能的，可以将一个区域范围的人拉入一个群。为便于发布官方通知，也让各位第一时间知道外界最新情况，所以拉你们进群。现在你们每个人都将自己的群名片改成自己的异能物品，如大锤张伟。我们部里有位同事在倒计时结束时恰巧抓着外卖单，因此他可以将物资按照群名片精准投放。每个改完群名片的人都将会得到我们 ZF 提供的简易物资。请大家不要惊慌，我们一定尽量保证物资供应，预计每3天提供一次。大家纷纷听话改名，我也将群名片改成了毛毯黄蜜。而只不过几秒，一个超市袋子凭空出现。我去扒拉了下，一箱方便面、几瓶水，还有一些蔬菜。几秒后，姚彤就迫不及待艾特我以及小周。打火机姚彤，有异能的毛毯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是更保暖吗？想问下负责人，像这种异能物品没用的人也会分配资源吗？要知道，外面现在情况不明，电影里面的丧尸也可能随时出现，物资可得一开始就紧着重要人群发放啊。刀章谈，没错，以后打怪肯定还得靠我们这些拥有攻击系异能物品的人。我建议按照异能物品的厉害程度划分物资。人性自私，群在短暂的安静后，不少人附和。搬手汤来，说的在理，谁贡献大，谁才应该拿得多呀。水枪里海，不然我们这些人打怪的时候没体力怎么办？冰锥潘可，给他们这种没用的人分配点物资也行，但是他们拿多少就应该给我们双倍。群主小周不知道干什么去了，没有立刻回复。这时群里弹出提示，筷子丁蛋试图修改群名片，失败，扣除群积分1分，剩余9分。牙刷刘冉试图修改群名片，失败，扣除群积分1分，剩余9分。想来是群主设置了群名片只能修改一次，防止别人将异能物品名称改来改去。可这群积分又是什么东西？有人将矛头对准了我，是你得罪了那个姚彤吧？你们私底下的仇怨能不能私底下解决？现在害得我们这些无辜人都要被连累。你识相点，滚出群得了。6，我很懵，我招谁惹谁了？我正要打字反击，群主发言了。小周，每位群众都拥有平等分配物资的权利，请勿在群里挑事，违者逐出群聊。每个人的默认群积分为10分，违规扣分，做出贡献加分，日后可兑换物资武器等，附清单。群内又安静了，有人小心翼翼地问道，请问下群主，我们能自己出去采购物资吗？小周秒回，原则上 ZF 没有限制自由。
但据可靠信息，外界并不安全，温馨提醒，尽量避免外出。群内一片哀嚎声，有人感叹道：“谁能想到，一觉醒来就是末世了？”莫名有种悲凉的氛围感在群里蔓延。我抬头看了看外边，此刻是晚上7点半，想了想，我还是选择私聊了小周。8点开始会降温，每小时降温2度，您可以通知大家做好保暖措施。小周直接打来了语音电话，他语气难掩激动：“您的异能物品是跟预知相关吗？”我知道这些是因为我是重生的，但知道的这么仔细，还有一个原因。哪个手机的系统没自带天气功能呢？我否认道：“也不是，就是刚好知道天气方面。前3天温度最低会降到零下50度，第4天开始又会进入高温模式，逐渐升温，直到50度，也是连续3天，第7天是暴雨。”我略含歉意道：“只能先看1周的天气。”小周在那边连连道谢，非常感激您提供的情报，如果证实是真的，我立刻给您加群积分。他很快在群里发了群公告，并告诉大家这些信息都是我提供的。另外，考虑到物资互换需求，已在群功能里添加互换按钮，群内可自由交易。不少人对我道谢，大部分人家中都备有厚棉被以及保暖衣物，少部分刚从外地来 A 市的还没采购的，则在群里发布求购信息。我出1万，求购2床8斤以上棉被以及厚棉衣2件。我出3瓶水加面包、牛肉干等，求换厚棉衣1件。我原本不想理这些信息，可有条信息引起了我的注意：“各位叔叔阿姨，我家只有我跟奶奶2个人，我们家没有厚被子，我零花钱一共存了103块6毛，可以卖我1床厚被子吗？”我看了下他朋友圈，确定消息真实后，我打字加个好友，发我定位。那边激动的一直道谢：“谢谢姐姐，谢谢姐姐。”很快又有几条信息弹出：“美女，卖它那么便宜，我出价500，卖我出1000。”姚童又跳出来蹦跶了。毛毯黄蜜，你毛毯异能物品该不会是能变出毛毯或者棉被吧？怎么想趁机炒作下毛毯？想让我们拿好的装备跟你换？大家别被这个女的骗了，明明是毛毯异能物品，怎么突然又知道1周的天气信息？摆明是骗人的。还有刚才那个求助信息以及接着抬价的，肯定都是他小号自导自演呢。不少人相信了姚童的话，群里接二连三冒出几个人在那骂我：“不是，大姐有没有良心啊？末世了，大家本来就人心惶惶的，你还发灾难财？要是真极度低温，你能那么好心100块就卖棉被？真是够垃圾的。群主能不能将这种人赶出去？”我被气笑了。我好心提醒天气信息，让大家多个防范，平白无故得到一顿骂，我能受这气？我噼里啪啦打字回复：“是的呢，我是骗子呢，你们千万不要买棉被呀。”那几个人很有骨气的直接在群里放话：“行，我们不买了。”很好，回头被冻成冰雕的时候也能那么有骨气吧。7. 微信提示我有好友信息，我点击了同意。是刚才那小男孩，他发了问好后，迅速给我转了钱。姐姐，您在哪里？我讶然，群里都那么说我了，你不怕我是骗子？小男孩回复极快，不怕，我奶奶年纪大了，我不能冒险。倒是个孝顺孩子。你发地址过来吧，我点了退回，这钱你留着，等末世结束，你可以买点吃的。小男孩发来地址后，又发了条语音过来，感激的、忐忑的、带着希冀的声音：“谢谢姐姐。末世能结束吗？”我叹息，我也不知道。我打开手机某宝页面，上面显示0100，可当我选好厚被子，输入小男孩的地址，系统却发出警报提示：“警报，警报，程序错误。”我愣住，又试探性的选择了我自己的地址。下一秒，厚被子掉在地上，某宝显示1%以及一行小字。超强外挂，仅限本人使用，谢谢配合。我很快接受了这个设定，转而打量起了我自己之前买的被子，这个应该可以给小男孩送过去吧？但是用哪个 app 呢？我正准备用群交易功能时，脑袋灵光一闪，我试探性的喊了一下：“小 A 同学。”8，哎，一道人形机器人虚影显现，我欣喜雀跃，哪个软件可以帮我把自己的被子送给别人呢？比起群聊里多出来的交易功能，我更相信自己的手机软件。我特地在自己的被子这几个字加重语气：“稍等一下，小 A 同学正在帮您查询，您可以用您手机上的某信发送功能。”我点开一看，讶异的发现某信上发送选项里竟真的有一个发送物资功能。我试探地点了发送，又将手机对准棉被，棉被倏地化成白光消失不见。下一秒，小男孩发来信息，语气是隐藏不了的激动兴奋：“姐姐，我就看到咻的一声，这棉被就出现在我们家了，你好厉害啊！”我仿佛能看到一个小男孩崇拜的目光。我笑了笑，收到就好。
结束聊天后，我用某团又给自己点了一大堆吃的，先是热乎乎的奶茶，各种口味来一杯。下单后，我发现只要是同一家的订单，不管点了多少数量，在当日已使用次数上仅统计为1次。我将每种口味的奶茶挨个喝了一口，满足。真没想到，我这个没钱又抠门的社畜，竟然在末世里实现了奶茶自由。光奶茶自由怎么够？我又将各地盛产的水果安排上，水蜜桃、芒果、蓝莓、车厘子、猫山王榴莲等等，就跟变戏法一样，一个接一个落在茶几上。水果自由，我又想起以前因为加班以及缺钱，搁置了品尝各地美食计划，试探性的选择了下别的区域的外卖店。散发着滋滋香味的，还在滴着油的金黄诱人的烤鸭落在了我的餐盘上，还附带着沾着水珠的葱白，色泽莹亮的酱汁，绵软的饼皮，咬一口，入口酥软。啃了好多次树皮的我，感动的想哭。我接着下单了某湖醋鱼，咬一口又想哭了，突然觉得树皮也不是那么难啃了。晚餐随随便便靠着全国各地的美食解决了。我舒服的打了个饱嗝，慵懒的靠在沙发上，随意翻看着群里信息，大部分都挺简陋的，有一条挺凡尔赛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出门，只能省吃俭用了。配图是奥龙、帝王蟹、鹅肝等等。不错，我又抄了一份作业，火速下单。看着当日使用次数显示15-100，我理解了末世前有钱人的苦恼，吃不完，根本吃不完。他还晒了室内豪华的装修，金碧辉煌，无不透露着有钱讯息，还顺带晒了下自己的储藏室，食材丰盛，足以让群里的人眼红犯罪。我摇头，末世了还炫？这不是在狼队里扔肉吗？群里安静几秒，有人阴恻恻的开口：“这位兄弟，您看起来家底丰厚啊，不知道地址在哪里？等末世结束了，方便参观下吗？”那人直接甩了定位出来。好家伙，某陈一品啊，有钱人，以为我钱多人傻。哼，实话告诉你们，倒计时结束时，我握的是房产证。这座别墅只认可我是主人，外来者不怕死的，尽管试试。大概是怕我们不信，他还发了下监控画面。大门口，一只小鸟撞到了把手，蓝光闪过，那只鸟瞬间被电击，皮焦肉嫩。有人恭维，有钱人思维跟我们就是不同啊，佩服佩服。有人叹息，早知道我也拿房产证了。还有人抬杠，人家是豪宅，觉醒后成为异能物品的等级，能跟我们这些普通房子一样吗？片刻后，又有人问，你们有没有觉得好像比刚才冷了一点？是有点，不过还好，在接受范围内，不会真让那女的说对了吧？真降温到零下50度？那我们真的得好好感谢小姐姐及时提醒啊。姚童见不得有人夸我，有点常识好不好？入夜了，温度本来就会下降。张谭也跳出来了，这个黄蜜是我前女友，社畜一个，工资少的丢人。今天刚因为虚荣买了个最新款手机，估计这会缺钱呢，就想着忽悠你们。原来是这样，真的是心黑，没良心的玩意儿。我懒得跟他们吵，因为我正忙着下单发电机、中央空调等各种取暖设施。然后新的问题来了，我自言自语，这么多东西咋放得下呢？机器人虚影被自动召唤出来，检测到您手机上有安装房屋和城类游戏，您可以装修好游戏里面的房屋后，点击使用应用到现实里哦。我被这巨大的惊喜砸昏了，反应过来后，我手指按得飞起。很快，我就将游戏里默认的破旧还漏风的小屋装修成了别墅初级版。搓搓手，我轻轻按了点击使用。顷刻后，跟游戏里面一模一样的别墅取代了原先的一室一厅。当日可装修次数1%次。我再次热泪盈眶，谁能想到，我省吃俭用背负巨额房贷才能买的小房子，眨眼就变成了以前想都不敢想的别墅，还是随时能免费升级的。还等什么？我哗啦啦就是安排上各种保暖、降温、防虫、检测、防御、攻击设备。到了半夜，我打开电视剧，舒适的敲着二郎腿，面前是热气腾腾、香气扑鼻的火锅跟烧烤。看了下窗户外边的雾气，随口问了下小 A 同学实时温度。室外零下20度，室内20度。打开群消息，已经炸锅了。打火机姚童都是听信了你这个女人的话，我们才什么保暖措施都没有准备。我们一家4口现在冻的话都说不出来了，你给我滚出来！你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。看了下 ID， 正是之前骂过我的人。姚童跟张谭2个人装鹌鹑，一言不发。小周跳出来了，据我们别的途径得到的确切消息，温度确实如黄蜜所说，将会继续下降，请大家注意保暖。群功能里的互换按钮无使用限制，大家可以自由交易。随即系统提示，您的群积分已更新，目前为30分。官方都证实了，这下群内更炸了，无数人@我，
问有没多余棉被。有几个人语气诚恳，洋洋洒洒发了小作文，痛哭家里老人小孩体弱，我差点心软答应时，却注意到了对话框上边的恶意度。我只知道社交软件有亲密度，原来异能化后这么智能。上面还有配套说明，0-60内可以正常交流，60以上建议远离。我看了下之前那个小男孩，恶意度显示0。这几个处处用赞美之词恭维我的人，恶意度居然都超过了60。再仔细一看某信昵称，不就是之前群里骂我，还说坚决不买棉被的人？我干脆利落拒绝，不好意思，被子只够自己使用，爱莫能助。这几人秒变脸，怒斥我小气。而张谭也舔着脸发来了消息：黄蜜，你的毛毯异能是不是无限制生产毛毯，或者非常保暖之类的？这样你送我几十条毛毯，我就跟你和好，也不计较你之前虚荣的事情了。11，我喝了一口橙汁，慢悠悠的回复：你真的是哪里来的脸，以为你值末世的保暖工具？那边很快回复：行，我算是认清你了，我不白拿，我拿5个面包跟1瓶水来换几十条毛毯，这下可以了吧？速度快点。他料定我不会拒绝。你那儿就一个炸鸡，怎么度过接下来的几天？极寒天气也就3天，说起来还是你赚了。不行，仔细想想，我亏了，还是给你3个面包跟1瓶水吧，你给毛毯速度快点，我这边都冷死了。啊呸！我付的钱，买的东西又拿来跟我换，还一副你占了大便宜的样子。不换。思索掂量了下目前别墅的防御设施，我将火锅跟烧烤以及水果奶茶各种美食都拍了照片发过去，姐有的是吃的。那边再次弹来了视频，我接起后，他跟姚彤瞳孔睁大，呼吸都急促了。黄蜜，你怎么有那么多吃的？水果、饮料、零食，还有你的房子，怎么变了？你出门了？我只回答关你屁事。张谭在惊诧后，迅速换上讨好的脸色。秘密，之前是我不对，你是我最爱的人，是我的亲女友，我生气，不是不让你买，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我送给你才是。真的，我就是想给你个惊喜，准备偷偷买新手机送给你的。我听他瞎扯，似笑非笑，是吗？那你怎么解释现在还在你身边靠在你肩膀的姚彤呢？张谭连忙将姚彤推开，他手腕撞到茶几，发出闷响。他却敢怒不敢言，而是道歉，对不起，蜜姐，我也是太冷了才这样取暖的，还有我跟阿谭真的就是普通同事，没有什么的。张谭的目光贪婪地在我的物资中扫视，秘密，你给我点吃的以及保暖的好不好？你最好了是不是？一个大男人在那撒娇，我恶寒。这时外边突然传来尖叫，我挂断视频，从某宝点了个望远镜，看清外边的画面后，我心中一沉，丧尸还是出现了。12，不少人将拍到的视频发在群里，血肉模糊的人被啃了大半，旁边散落的是一床棉被，群内人心惶惶。更令人惊恐的是小周接下来发的内容，丧尸是由人类变异的，相当于他也掌握了人类的异能物品，因此从现在开始，各位尽量避免交易，防止部分丧尸通过交易得知具体位置。像是印证小周的话一样，群里马上有人发出求救信息，救救我们！灭火器柳哲，这个女人是丧尸，她现在就在我家客厅，刚吃了我们家保姆，谁能救救我们？附带一个客厅监控视频，群内人们惊慌失措，她怎么进来的？她似乎有定位相关的异能，我们只是跟她交换了东西，她马上就来到我们大门外面了，那会儿不知道有丧尸，我们没多想。刚把门打开，他就一口咬断了我家保姆的脖子，不少人后怕，还好，没跟这个人交易。小周，我们已经派人过去了，你先拿东西挡住卧室门。慌张的氛围中，我艾特求助的人轻描淡写的开口，你出去把大门关上就安全了。有人骂我，你别添乱，丧尸就在人家客厅，你让他出去是想害死他吗？毛毯都不给我们的人就是没有良心，这种人说这种话不奇怪。小周，我咬了一口饱满多汁的桃子，又吃了块西瓜，起身伸了个懒腰，因为那丧尸正在我家门口敲门呢。13，我打开某度识图功能，柳哲，初级丧尸，能熟练使用异能物品，智商不高。异能物品，灭火器，详细介绍，只要知道具体地址，且地址门口有灭火器，便能瞬移到门口。私信里，姚彤的恶意度已经达到了90。黄蜜，虽然我不知道你怎么改装了卧室，但你绝对没有搬家，因为群里发的被丧尸啃咬的视频，地址就在你们小区。而你挂断视频前，我也听到了你这里的尖叫声，现在看来，不错，我赌对了。等你被丧尸咬死，我跟阿谭就去你的房子住，哈哈哈哈哈哈哈！隔着屏幕，我仿佛都能想象得出姚彤那嚣张模样。可区区一只丧尸，拿捏，刚好试试我刚升级的房子攻击系统。
那丧尸见我没有上当开门，便抱起灭火器，试图破门而入。倏地银色光芒闪过，防盗门的反弹将那丧尸狠狠撞飞，直直从后面的窗户跌落下去。啊！群里消息，你们听到尖叫了吗？听到了呀，好凄厉！就在我们小区，是不是那个黄蜜呀？他刚才说丧尸在敲门，我否认，不是我不扰民，是丧尸。群内寂静，有人颤抖地问：“你对那丧尸做了什么？”我实话实说，他说热爱运动，所以从窗户这跳下去蹦极了。群内再次寂静，半晌，有人回复：“原来你的异能物品也是房产证。”我看了下 ID， 印章楚刀。14。隔天，我选择了广式早餐，晶莹剔透的虾饺，虾肉 Q 弹美味，咸甜多汁的叉烧包，加入咸蛋黄馅料，散发着浓郁奶香味的流沙包，还有那半透明清香甘甜的马蹄糕。各种常见早点，我一口气点了几十样。准备动筷前，我又拍了图片发给张谭跟姚彤，想象了一下他们流口水跳脚嫉妒的模样，眼前的早餐更可口了。群公告突然更新：小周，各位，外界情况严峻，现 ZF 发布征集令，号召有攻击系异能物品的人参与灭杀丧尸。凡参加者均可额外获得 ZF 提供的物资，且每杀一个丧尸群积分加10分，请大家踊跃报名。也请你们放心，专业的小队已经在赶来救援 A 市的路上了。这番话鼓舞了大家。张谭率先响应，守卫家园是我们共同的责任，我认为所有人必须参与。即日起，每个人每周必须至少杀死2只丧尸，达不到的踢出群，也没有物资补助。不少人喷他爱表现。张谭发了个砍丧尸的视频，视频里他的刀就跟切西瓜一样，切断了丧尸的头颅，所有人熄火。小周，感谢张世民做出榜样，给予物资以及群积分奖励。不过我们提倡民主，且考虑到不少民众无攻击系异能物品，因此依旧奉行自愿原则。张谭很快将刚获得的物资拍照发我，炫耀道：“看到没？末世还是得靠我这种攻击系异能物品的，才有安全感，才能获得物资。你现在要是想和好，还来得及，再晚点，等我成为英雄，追求我的人多了，我可就看不上你了。”我冷笑，倒计时结束时，你怎么不摸你的脸？张谭，什么意思？那你的异能物品可不就是刀枪不入的厚脸皮了？张谭连续发来几个怒气的表情包，以及数条60秒语音。最后一段文字是：黄蜜，你别得意，你只是靠着这房子而已，遇到丧尸，你根本没有自保能力。15。日子一天天过去 ，ZF 能发的物资也愈来愈少，群里晒图的依旧不少，干巴巴的馒头，开封了好几天的水，掉地上也捡起来的饼干残渣。之前晒过房产证异能物品的富豪，却还依旧在晒美食。人们除了羡慕嫉妒恨之外，也有人打起了坏心思。房产证钱多多，你们小心印章楚刀。他更改了我的房产证，抢走了我的房子。接着他再无信息，人人胆寒之际，楚刀发话了：放心，你们的普通房子我看不上眼。姚彤连续发了数张图片，都是之前视频时节的美食图。这些都是黄蜜的，我把他具体地址发你，你去抢。众人惊讶我的物资丰盛，极度的冒酸水。我在这啃面包，还得小口小口，差别真的是太大了。赶紧去，反正他的异能物品是房产证，这个人根本就没什么危险性。楚刀，但是我得先得到他的房产证，手动改名字，最后盖章才有效。张谭迅速回复：兄弟，我有房产证，我陪你去。路上刚好可以打丧尸保护你，只要东西分我一些就行。我这才想起来，之前张谭说替我保管，就拿走了我的房产证。算了，谁年轻时候脑子没坏过？行，到时候我们5-5分。也有不少人为我担忧，对此我莫名期待。前世张谭跟姚彤这么害我，最近还给我送了份丧尸外卖过来，刚好我可以给他们送一份大礼包。16，我在游戏软件这里挑挑拣拣，终于选好了一款游戏，大概是生怕提前改了房产证后，楚刀会临时反水，张谭坚持到我门口才肯拿出房产证，等得我都没耐心了，索性直接打开了房门。还没等姚彤用火攻击我，我露出个坏心眼的微笑，朝他们按了开始。3人顿时消失在原地。屏幕上，某地求生游戏，3人从飞机上跳落，幽目光惊恐。这款热门游戏要求杀完全部敌人才可以通关，中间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出现毒气，需要跑毒到安全区范围内。不过异能化后的版本，只要熬过半小时也可以出来。就不知道这几个临时同盟会不会内斗了。17，收拾完这几个人后，我发现群公告又更新了，这次倒是个振奋人心的好消息。小周，救援队伍已经到达，开始肃清丧尸行动。各位，曙光就在前面。无人机拍摄的画面里，训练有素的队伍正跟丧尸奋战，
他们就像躲在角落瑟瑟发抖的小孩，吃力搬走压在老人身上的柱子。他们日夜巡逻灭杀丧尸，我看到有人累得甚至都站不稳，却依然在快摔倒的时候，用利刃狠狠刺进丧尸心口。满脸是血浑身伤痕的人，在丧尸冲向普通民众的时候，义无反顾地挡在了前面。我关了画面，我并不想管的。何况我在某宝购买的东西也不能转送给他人。只是夜晚睡觉时，我辗转反侧，一闭眼就是他们灭杀丧尸时坚毅的眼神。那是一种保护人民的信念。即使前路未知，危险横生，随时可能会被同化成嗜血的丧尸，他们依旧将保护人民的信念刻在了骨子里。我彻底没睡意了，一咕噜坐起来。群里，小周紧急求助，谁在盛宁小区？有一支小队被困在那里了，他们好几个都受伤了，实在没体力战斗了，危在旦夕。有没有攻击系异能物品的人能救救他们？他们可是专业的，都打不过，那边丧尸不会升级了吧？我听说丧尸也能升级的。我不敢去，而且我居住的地方有点远，抱歉。我也不去，我的命宝贵，我不想为不相干的人冒险。我在盛宁小区有闲置房子，我把密码跟具体位置发你，你看能不能让他们躲躲？就回来之后需要上药吧。虽然我不敢去现场，但是我是开药店的群主，我用群交易功能给你药。人性百态，我言简意赅，发我定位，我去。这不是之前那个房产证异能的人吗？没被剥夺房子。这么爱逞能，离开房子他什么也不是。现在的年轻人为了人钱庄也是命都不要了。小周有些犹疑，黄女士，您可以吗？我私聊他，您觉得如果我的异能物品真的只是房产证的话，能预知天气吗？这句话点醒了他，小周忙将定位发我，伴着殷切希冀，拜托您了。18，我点击某德地图，输入地址，点了确定瞬移。几秒后，我闪现，跟几个伤员大眼瞪小眼。为首的队长惊疑不定，您就是周部长说的救援？我点头，现在不是给你们治疗的好时机，稍等我一会儿，我清个场。我打开手机的杀毒软件功能，点击扫描。丁，检测到周围1公里共有1级丧尸12只，2级丧尸3只，危害较大，环境安全指数40分，是否清理？队长等人看着我手指在空中虚化，刚巧此时有一个丧尸发现了我们，像炮弹似的嘶吼着朝我们冲来。他忙大喊小心，可惜他受伤最重，连站起来都很困难。我瞥了一眼丧尸，漫不经心的勾唇，选择是。那丧尸瞬间化成粉末。丁，已清理完毕，您的周围非常安全，请继续保持。他们不敢置信地看着面前的一切。队长咽了口水，看向我的目光犹如看着世外高人，抱拳道：您好，在下小陈，请问您怎么称呼？陈队长客气了，我姓黄。陈队长对我语气尊敬无比，多谢黄女士出手相救。我蹲下去，仔细检查他们伤口。有的队员是腿脚被重物压伤，有的是肚肠几乎整个被掏空，还有的已经快要休克。就这样的情况下，他们还在推让。黄女士，您先给他们治疗，我不急。不，先给他们治疗。有个已经昏迷过去的，还在喃喃呓语，别怕，我们来了。吵吵闹闹的，吵得我眼眶都有点酸。好在我初步看过后，这些人都没有生命危险，我便选择最近的陈队长开始治疗。我掏出某地求生游戏里面的医疗包、肾上腺素、绷带等医疗用品。没过多久，他们的伤势就好了大半。此刻，他们看向我的目光已经不能用崇拜形容了。黄女士，真的不知道怎么感谢您才好。我有些羞愧，毕竟我只是靠着异能物品的便利，而他们却是实实在在冒着危险保护人民的英雄。带他们回去的路上，又遇到了一群1级丧尸，他们中间站着一个2级丧尸，嘴巴里发出呵呵声。陈队长下意识第一时间挡在我面前，小张，保护市民先。但很快他反应过来，抱歉，忘记您的能力了。我想了想，点开某 Q 的隐身功能，你们离我不要太远，我这个隐身功能大概能维持3分钟。我听下丧尸们在说什么，他们震惊3连，您能隐身？还能带我们隐身？您还能听懂丧尸语言？他们佩服得五体投地，您真的好厉害。我被夸得不好意思，我试试。19，我打开翻译软件，王出现了，他需要很多能量，他现在寄居在一个人类肚子里，我们无法将人类同化，但是王可以。我们要尽快找到王，保护他，同化全部人类。听了我的翻译后，他们面色极为难看，这事得尽快上报。20，护送他们回到休息区域后，小周握着我的手，连声道谢。他指着超级大的物资袋，这是给您的物资，是我们的一点心意，请您务必接受。我想起之前那个小男孩，不再婉拒。用了瞬移后，我来到小男孩家。简陋的房子里，小男孩正在画画。看到我，他蹦蹦跳跳跑过来，
姐姐，这是你，好看吗？我笑着点头，这是 ZF 送给你们的物资，我顺路就拿过来了。小男孩欢喜地拿着物资，姐姐，真的都是给我们的吗？真的吗？谢谢姐姐。他想回头告诉他奶奶这个好消息，却被我拦住了。我警惕地按住他，因为某度识图功能正显示丧尸王初级形态。小男孩的奶奶戴着眼镜，正要招呼我做的动作僵在原地。他慈祥而亲切道：“我是要变成丧尸了吗？”小男孩急了，连忙摇头：“不会的，姐姐，我奶奶最近都没出过门，也没被咬过。如果是普通的丧尸，我可以没有心理负担的灭杀。可面前的老奶奶明明还是个人类，您可能成了丧尸王的寄生体。我需要通知 ZF。” 一老一小都是一愣，小男孩黑葡萄的眼睛里盈满泪水，泪珠子扑簌扑簌掉。姐姐，那我奶奶还有得救吗？我叹息，抱歉，我不确定。小周安排的人很快赶到，正是昨天的陈队长。陈队长带头敬了个礼，而后歉意道：“抱歉，我们必须带您回去做检查，或许会对您的身体抽血。”老奶奶摸了摸小男孩的头，没关系，我都是老骨头了，如果能为人类做贡献，很值得的。就是我的孙子，要麻烦你们了。陈队长保证道：“您放心，我们一定安排妥当。”21回去的路上，我嫌一遍遍扫描麻烦，开启了消消乐游戏。只要有3个以上的丧尸过来，就会自动消失。有市民的无人机将拍到的这一画面发在群里，群内风声完全变了。这位女士拥有的到底是什么神奇的异能物品啊？难怪她敢一人孤身去救那支小队。据周部长说，黄女士不但秒杀丧尸成为粉末，还超快治愈了重伤的队伍，攻击治疗双开。我撤回所有骂过她的话，姐姐，对不起。姐姐以后就是我偶像。时间到后，被游戏扔出来的张坦等人一句话都不敢说。那个楚刀在群内满屏小作文跟我道歉，痛哭流涕哭诉再也不敢打我房子的主意。我看着某信上面恶意度100的张坦跟姚彤，思索了下，将楚刀他们都拉了一个群。在他们退群之前，又投放了一个恐怖游戏邀请页面进去。比起将他们扔到丧尸堆，我更喜欢用无尽的游戏折磨他们。你姚彤等人对我的骂被淹没在游戏提示声里。我加快脚步回家。极寒天气已经过去2天，我已经可以看到接下去的天气是疯狂生长的植物。人类到底该何去何从？